120年前，黄海大东沟海战中北洋舰队的失败，留给了后人太多谜团、遐想和遗憾。究其失败的原因，北洋舰队采用的雁形横阵就是一个至今仍饱受争议的话题。北洋舰队为什么要排出雁形阵迎敌呢？这与他装备的战舰性能之间到底有何关系？在此我们推想，假如北洋舰队不采用雁形阵，超勇扬威两条弱舰是否能够避免一上来就被日军击沉的厄运？北洋舰队的阵型是否就不会被击破？海战的结果又是否会被改写呢？甲午推想，敬请关注。1894年9月17号中午12点50分，北洋水师旗舰定远舰率先发炮，拉开了中日大东沟海战的序幕。这场事关北洋水师生死存亡的惨烈战斗，当时持续了5个多小时，但是海战的结果却让所有的中国人大失所望。这一仗下来，北洋水师损失了致远、精远、超勇、扬威、广甲5艘军舰，占到了此战10艘参战舰艇总数的一半，而北洋水师的战果仅仅是重创了数艘日本战舰，却没能击沉一艘。这场海战被称为大东沟海战，又被称为黄海大海战。这一战随着1962年上映的电影《甲午风云》以及影片当中邓世昌的形象深入人心而广为人知，以至于在很多人的心目当中这一战俨然就是整个甲午战争的代名词。这一战当中，北洋水师以10艘主力舰进出，同时携带亚洲2条最大的军舰定远、镇远之威，为什么最后仍然落得自己5舰被对方击沉，而未能击沉日方哪怕一艘军舰的结局？这场海战爆发以来的120年间，无数的人都在寻找答案。今天我们再来回溯这场海战的全过程，我们做一些过滤。我们先过滤掉电影《甲午风云》中留下的关于邓世昌和他的致远舰以身殉国给我们带来的强烈心理冲击，我们再把海战当中定远舰上来就被击中舰桥，正在舰上指挥的北洋水师提督丁汝昌随即受伤下场这样的关键性情景，我们会发现这场海战当中最先被击沉的北洋军舰是交战的时候游弋在舰队最外侧貌似最不重要的2艘舰，也就是大屏幕上的超勇和扬威。为什么会是这样？为什么首先击沉的不是日军视为眼中钉肉中刺必欲拔之而后快的定远和镇远？为什么不是目标更大的致远和精远，而恰恰是舰队最外侧最看不起眼的2艘超勇和扬威呢？我们现在是在位于刘公岛的北洋水师公所的议事厅内，当时这里是北洋水师提督，也就是北洋水师司令员丁汝昌和部下以及杨员会商海军军务的最高指挥中枢。1888年北洋水师正式成军以来，他们经常在这儿讨论的一个话题就是用何种阵型对付日本海军。俗话说两军对垒讲究的是排兵布阵。中国古代呢就创造出诸如一字长蛇阵、二龙出水阵、十面埋伏阵等各种阵型，即使是外行也能随口说出几个。我们来看看他们现在正在讨论的是什么阵型。此时此刻我们能够看到桌上沙盘正在推演的内容就是北洋水师的迎敌阵型，俗称的雁形阵。而一旁的中方各舰管带，也就是相当于今天的舰长们，以及穿着西式军服的杨员，或低头沉思，或口中振振有词，显然他们对这个阵型胸有成竹。可是胸有成竹之后，为何战斗刚一打响，这个阵型最外侧的超勇和扬威2舰就被日军一举击沉了呢？超勇扬威号2舰是北洋水师参战军舰中舰龄最长，同时也是战斗力最弱的成员。2舰满载排水量仅有1500吨，舰体实际上只是在木质的龙骨外包了一层铁皮，基本上没有装甲防护。
1894年9月17日中午12时55分，也就是在定远舰打响海战第一炮的5分钟后，日舰吉野号上的测距仪就已经准确测定出吉野舰与超勇扬威两舰的距离已经接近到射击距离内的3000米。吉野号舰长河原耀一当即下令开火，很快吉野舰装备的2门150毫米、4门120毫米口径速射炮以及11门小口径单管机关炮一起向超勇扬威开始倾泻弹雨。紧跟在吉野号之后的高千穗、秋津洲、浪速3舰也随即开火。13点10分，即开战后的20分钟后，一颗日军炮弹就撕开了超勇舰薄薄的船壳板，在军舰内部炸响，超勇舰舰体顿时被黄色的烟雾包裹，超勇舰内部大量的木质构件成为了大火的帮凶，很快火势就一发不可收拾。目睹在大火中痛苦挣扎的姊妹舰，一旁的扬威舰奋力发炮支援超勇，然而很快扬威舰也受到了日舰炮火的猛烈攻击，扬威舰上也燃起了灾难性的大火，舰体开始倾斜。又过了17分钟，也就是1894年九月十七日下午1点27分，再也无法抵御火魔的超勇舰在烈火中沉入海底。大东沟海战开战仅半个小时，北洋水师就损失了自己的第一艘军舰，而此时超勇号的姊妹舰扬威舰也在日舰的密集攻击中身负重伤，拖着滚滚浓烟，在管带也就是舰长林旅中的指挥下，努力地向附近的浅水区驶去，最终被逃跑中的济远舰撞沉于黄海海底。大屏幕上就是超勇舰的照片，它是近代中国建设西式海军以后向西方购买的第一艘大型军舰，而它也成为了黄海海战当中中国损失掉的第一艘军舰。想当初曾在浙江议事厅里一起讨论过雁行阵的超勇舰管带黄建军和扬威舰管带林旅中，他们怎么也不会想到，原本排列在这一阵型最外侧本应最后与敌接战的超勇舰和扬威舰，却在战斗中首先成为了日军攻击的目标。他们也许更不会想到的是，自己这么快就退出了战场，空余一腔热血，却在最后随舰沉沙。那么当时超勇和扬威两舰到底位于北洋水师雁行阵的什么位置？这两艘舰上来就被击溃，对于北洋水师整体的阵型又造成了什么影响呢？当时的超勇扬威两舰位于整个北洋水师这个雁行阵的右侧的最右翼，我们看到北洋水师派出当时这个雁行阵完全是以两条主力舰，两条7300吨的定远镇远两条旗舰作为核心的，那么中间一个小队是定镇两舰，在定镇两舰的右翼首先是京远、来远两条2900吨的巡洋舰，再右翼就是超勇、扬威两条1000多吨的巡洋舰，而在定镇两舰的左翼，先是致远、靖远两条2300吨的巡洋舰，再左翼最外侧是济远和广甲两条舰。为什么会摆出这样一个阵型？其实也是为了保护这些弱舰，也就是千吨级的这些小舰。毕竟你在我阵型的最左翼和最右翼，毕竟你在相对靠后的位置，也就是在接敌的过程中，你遭到对方火力打击的时间是最晚的，承受对方火力打击的时间也是最短的，接敌你是最后接敌的，相对而言对你也是一种保护。超勇扬威两舰被击沉，对整个北洋水师甲午海战的形势造成了非常不利的影响。首先，整个北洋水师雁行阵的右翼被对方彻底突破。如果我们不能说整个北洋水师定阵两舰的右臂被彻底折断的话，我们至少可以说雁行阵的右臂被狠狠地切了一截下去。而日本海军联合舰队战斗力最强的第一游击队就可以利用这个打开的缺口，直接对北洋水师的右翼乃至侧后
构成迂回，甚至是包抄，有可能与日本联合舰队的本队对北洋舰队形成前后夹击合围之势，战场形势由此发生逆转。超勇扬威开战仅半个小时就被击沉击毁，这北洋舰队的雁行阵到底哪里出了毛病？阵型的选择历来讲究以己之长克敌之短，那么北洋水师选择雁行横阵又是基于自身舰船的哪些长处？甲午推想，敬请关注。整整120年后的今天，当我们回想起当时悲壮的一幕，人们的心中都会感到无比的压抑和沉重。在今天，我们大胆地推想一下，如果超勇和扬威没有一上来就被击溃，北洋水师的阵脚可能就不会乱。阵脚未乱的北洋水师会不会有机会逆转当时一盘散沙、各自为战的态势，甚至最终扭转战局呢？只可惜这一切最终只能停留在人们的推想当中。多少年以来，围绕北洋水师在此役中采用的阵型到底是否合理，人们始终众说纷纭。有人认为雁行阵是北洋水师选择的最愚蠢的阵型，他把最外侧也是最弱小的超勇和扬威两舰暴露在日军的炮火之中，最终导致超勇和扬威两舰上来就被击沉，北洋水师阵脚随即被打乱，最终酿成五舰被击沉的惨剧。但是也有人认为雁行阵是当时北洋水师唯一的合理选择，如果不用雁行阵也许会输得更惨。那么谈到阵型，到底孰是孰非呢？据记载，在北洋水师正式成军的1888年，当时世界各国海军普遍推崇的海战阵法就是横队，也就是北洋水师在黄海海战中采用的雁行阵的原型。该阵法要求各舰均以舰首对敌，彼此间横向排列，而相对应横队型的是纵队阵型，即各舰首尾相连，鱼贯而行。18世纪至19世纪初，世界海军历史正处于充满英雄主义色彩的风帆战舰时代，以英法等国为代表的西方海军主要使用在舷侧，也就是船身两侧密布火炮的风帆战舰，为发扬火力，纵队战术就成为了那个时代的基本战术队列。直到1866年7月20日，奥地利和意大利在今天欧洲亚德里亚海的利萨岛附近爆发海战，情况才出现了变化。海战中，双方大量使用了当时刚刚兴起的铁甲舰，而这种舰的标志性特征之一就是一改往日风帆舰在船身两侧布置火炮的做法，而是改在船头，也就是舰首部位加装大口径火炮。战斗中，意大利舰队采用的仍是传统的纵队，但奥地利却使用了一种当时看似离经叛道的特殊阵型，也就是横队。结果意大利舰队被拦腰斩断，旗舰被击沉，惨败给奥地利海军。自此，世界范围内的海战变革开始兴起，从前使用舷侧火力和纵队战术的办法被认为已经过时，使用铁甲舰的舰首重炮和横队战术开始兴起，而北洋水师在黄海海战中所使用的舰型正是这一时代背景下的产物。1866年，正值甲午战争之前差不多30年的时候，世界范围内一场大的海战变革正席卷开来。从前大国海军都是旧式的风帆舰，舰炮呢被安排在船身两侧，因此在海战当中多采用纵队队形，以利用舰身两侧的火炮发挥威力。随着铁甲舰的兴起，人们发现在舰首安装了巨炮的铁甲舰不再适合采用纵队队形，否则很容易误伤到自己人。在1866年7月20号的这场意大利和奥地利之间的海战，更让人们坐实了这种看法。也许正是因为这样的原因，当丁汝昌和他的手下在北洋水师这间议事厅里讨论到底采用什么阵型的时候，他们想到
自己当时引进的可是欧洲最新的在舰首装有巨炮的铁甲舰，所以横对队形的雁行阵也许就成为了不二的选择。当年北洋水师的巨舰大炮到底是个什么样子？在今天的山东威海市的繁华地带，与刘公岛隔海相望的岸边，就停放着一艘按1:1比例复原的定远舰全尺寸模型，完整地再现了当年北洋水师旗舰的风采。远远望去，高高飘扬的黄龙旗，英国维多利亚风格的全黑涂装，让人们恍惚中感觉又回到了120年前。当时定远舰和同样产自德国的姊妹舰镇远舰是全亚洲最大的战舰，它舰长94米，相当于一个足球场的长度，满载排水量高达7000。即便是在今天，在铁甲舰早已经退出历史舞台，巨舰大炮已经被航母驱逐舰等取代的时候，复原之后的定远舰那朝向舰首的四门305毫米巨炮依然带给我们无比的震撼。实际上在当时日本人的心目当中啊，他们最怕的就是北洋水师的定远和镇远这两条巨舰。为什么怕这两条舰呢？因为这两条舰上的主炮是305毫米的巨炮。什么概念？305毫米的巨炮，每一门都能够轰出重达320公斤的炮弹，被这种炮弹命中一发，基本上就能要了日舰的半条命啊。那么，尽量把船头对敌，充分地发挥305毫米巨炮的威力，会不会就是当时北洋水师最终以横对的雁行阵迎战日军的重要原因呢？毫无疑问，大东沟海战北洋水师采用这种雁行阵接敌迎战，主要的原因就是为了充分发挥自己舰首主炮的火力，充分发扬火力，扬长避短，以此来克制日本海军的联合舰队啊。那么这里边既有考虑到当时整个世界海军界这种横对迎敌的这种主流思潮的影响，同时更是根据北洋海军舰队火力的现状和实力。大家知道北洋舰队是以定镇两舰、定远镇远两条7000吨的铁甲舰来组织火力的，而定镇两舰又是分别以他们每条舰上的两座双联装，一共4门，加起来一共是8门305毫米的主炮来组织它的火力核心的。而这每条舰上的两座双联装的主炮，他们最佳的射角同时能够发扬火力唯一的可能性就是舰首方向，只有舰首对敌，定远的4门炮、镇远的4门炮加起来8门305毫米的主炮才能够同时向对方，向日本海军的联合舰队倾泻我320公斤一发炮弹的火力。北洋舰队采用雁行阵接敌，除了考虑定阵两舰两条主力核心舰之外，其实其他的舰也都有这个需求。
比如说在北洋舰队中排水量仅次于定镇两舰的来京两舰，来远京远两条2900吨的巡洋舰，他们的火炮主炮也全部安装在舰首方向，后边甚至没有安装尾炮。另外其他致远、靖远、济远等各舰，他们的主要的火力也都朝向舰首方向，一言以蔽之，整个北洋舰队以横队以舰首迎敌，我的火力可以得到最大限度的发挥。从这个角度来讲，北洋舰队在大东沟海战中以雁行阵接敌，不能说是最好的选择，但至少可以说是最现实的、最可行的选择。尽量将船头对敌，以充分发挥舰首主炮的威力，这成为了北洋水师选择雁行横队的根本原因。那么北洋水师看似简单的横队，其中又暗含哪些玄机呢？同行姊妹舰两两配对，这样的战术组合又有何讲究？甲午推想，敬请关注。威震海疆，就在这间位于刘公岛之上的北洋水师的议事厅内，北洋水师提督丁汝昌和他的手下以及杨元最终商定，用适合他们的巨舰舰首装有巨炮这种特点的雁行阵作为最终出阵的阵型。对于这个阵型，此时此刻丁汝昌心中应该是有数的，因为他知道这个阵型呢，并不是今天才刚刚商量出来。实际上自北洋水师1888年正式成军以来，就一直在反复的演练这个阵型，并且将这个阵型确定为北洋水师御敌时的首选，甚至是唯一的阵型。所谓以静制动，任你千变万化，我自以横阵雁行阵来对付你。那么北洋水师排出的雁行阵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雁行阵呢？据史料记载，1894年8月23日，刚刚被任命为新任北洋水师总察，也就是相当于总教练的德国人汉纳根，曾在自己的报告中记录下了当时丁汝昌对这一阵型的关键要求。首先，舰队中的姊妹舰要尽可能的协同，互相配合进行作战。其次，基本战术法则就是始终将舰首对准敌人。第三，所有军舰必须尽可能地跟随旗舰运动。其中第一条就是说，北洋水师参战的10艘军舰要以每两艘性能相近的姊妹舰编成一个小队，互相配合进行作战。日本海军的战术经典《海军战术一般》一书中就曾对这种组合方式做过简明的描述，说这种两舰组合的小分队战术需要编组的两艘军舰在航速、机动能力等方面必须接近，同时两舰必须本着一体同心、力量集合的原则。黄海一战中，北洋水师就是按照这个原则，将参战的10艘军舰编成了5个小队，其中丁汝昌乘坐的定远舰为旗舰，和他的同行舰镇远舰一起居中作为第一小队，他们的左边是由致远、靖远两艘姊妹舰共同组成的第二小队，再往左则是由济远、广甲两舰组成的第四小队，而在定远和镇远两舰的右翼，首先是由来远和靖远两舰组成的第三小队，右翼最外侧就是由超勇和扬威两舰编成的第5小队。至此，我们已经可以完整地勾勒出黄海大海战时北洋水师摆出的雁行横阵全貌。我们来看，居中的是北洋水师两艘最大的铁甲舰定远和镇远。在定远和镇远的左边，首先是致远和靖远，右边呢则是来远和靖远。左翼的最外侧是济远和广甲，右翼最外侧则是超勇和扬威。这些军舰两两配对，10艘军舰组成的雁行横阵，实际上可以被视为5个小分队并列排在一起。正是依靠这种阵型，北洋水师由居中的定远舰向日本军舰打响了黄海海战的第一炮。那么当时北洋水师为什么要排出这样一种事实上是两两配对的5个小队组成的雁行横阵？这5个两两配对的小分队在组合上到底有何讲究呢？
北洋水师当时为什么要排出这样一个十条舰组成两两派队的五个小战术编队这样一个队形？主要原因首先是从我整个这样一个雁行阵接敌之后，一旦接敌，双方进入短兵相接这种近距离的交战的之后，我可能产生的情况，这个角度来考虑的。那么北洋水师当时考虑就是，以我这种雁行阵，特别是排在整个队形中央突前位置的定阵两条7000吨的铁甲舰，以我的肩盔重甲去扛御对方的火力，以我的305毫米的巨炮去粉碎对方的战斗队形，打得好可以直接切断日军整个的战斗队形，把他拦腰斩断，使他首尾不能相顾。那么下一步就是要各个击破，既然要各个击破，我下一步我整个北洋水师也存在一个继续调整兵力使用的问题。那么我这十条舰难道都能跟着旗舰走吗？我肯定要以更少的编队，更小型的编队来跟对方接战。那么这就是五个小型战术编队出现的原因所在。那么北洋水师的通行舰如何区分成这样五个小的战术编队呢？很简单，同行姊妹舰两两配对，这是最好的组合。我们发现在雁行阵的中央是定远、镇远两条7000吨的姊妹舰组成第一主力组合，而在定远、镇远的右翼，首先是来远、京远两条2900吨的姊妹舰组成第二个战术编队，再往右是超勇、扬威两条1300吨的轻型巡洋舰组成另外一个战术编队，而在定镇两舰的左侧是致远、靖远两条2300吨的快速巡洋舰组成一个战术编队，而在整个战线的最左翼是唯一的一个例外，2300吨的济远和来自南洋水师的广甲组成了第五个战术编队。除了这个战术编队之外，我们可以看到定远、镇远、来远、靖远、超勇、扬威、致远、靖远都是两条同型姊妹舰组成的小战术编队，两条同型姊妹舰编在一起，航速一致，防护性能一样，抗打击能力一样，火力也一样，而且便于指挥，便于协同，正应了那句话，兄弟齐心，其利断金。这就是五个战术编队组成的奥秘所在。北洋水师10艘参战舰艇两两配对，阵容严谨，火力充足，这让日本人在阵型的选择上大费了一番脑筋。最终大量的舷侧速射炮和高航速成为了日本海军手中最大的筹码，它会成为克制北洋舰队雁行阵的制胜法宝吗？甲午推想，敬请关注。这样看来，北洋水师当时之所以排出了一个雁行横阵，其实道理并不复杂，我们来分析一下。首先，我巨炮全部朝向舰首方向，自然要用船头对敌，这样就必然得排成一列横队才能发挥出我火力。其次，我用性能相近的两舰组成两两编队，可以互相配合，所谓兄弟同心，其利断金。但是为什么这样一个看上去合情合理的选择，一到实战开始就被日本舰队剪掉了最外侧右翼的超勇和扬威两舰，让北洋水师随即阵脚大乱呢？这里是日本海军联合舰队的作战室，日本海军联合舰队的司令伊东佑亨和他的幕僚们正在商谈着用什么样的方法可以打败号称亚洲第一的铁甲舰队北洋水师。提到北洋水师，伊东佑亨和他的幕僚们心中就会浮现出定远、镇远那巨大的炮口以及坚不可摧的装甲。每每想起这一幕，伊东佑亨的心里似乎都不免为之一震。那么怎么才能打败这支号称亚洲第一的庞大舰队呢？伊东佑亨的脑中始终在盘算着。在伊东佑亨看来，北洋水师即将出战的阵型并无悬念，主炮安在船头的北洋水师只可能采用横队阵型，否则将无法发挥出自己的炮火威力。事实上，横队阵型正是当时世界海军强国最为推崇的海战阵型，
这一点很多日本人也承认。曾担任日本海军军令部长，号称日本海军战略战术之父的海军大将岛村素雄，在他1888年所著的《海军战术一般》一书中，就曾对横队阵型做过如下的评价：此阵型为兵家所称颂，曰今后战斗必以冲击为第一主义。也就是说，在这位日本海军战略战术之父看来，横队阵型非常有利于对敌展开进攻，因此历来为兵家所推崇。现在大屏幕上出现的就是当时的日本海军联合舰队司令伊东佑亨。在伊东佑亨看来，北洋水师必用横队阵型是想都不用想的事儿。那么他到底会如何应战呢？此时的伊东佑亨脑子里忽然浮现出了一个场景，北洋水师的雁形横阵不就仿佛是一面巨大的盾牌吗？什么才能穿透这面巨大的盾牌呢？只能是一把锐利的矛。实际上，对于形如一把长矛的纵队阵型，日本人并不陌生。其实又何止是并不陌生，纵队阵型根本就是日本海军一直以来苦练的一种阵型。原来日本在19世纪末大力扩充海军的时期，正值海军技术领域鲜血派出现的时期，针对过去强调船头大炮忽视舷侧火炮的思潮，鲜血派主要体现为舷侧炮的回归，重新重视军舰船身两侧的火力，追求以火炮的射速和数量代替大炮的口径。因此鲜血派认为纵队最为单纯，对指挥者和参战军舰来说都最为便捷。日本吸取了鲜血派的精髓，开始引进和建造航速快、火炮射速高、数量大的新型军舰。为了强化军舰船身两侧的火力，日本人在其全部主力战舰的舰身两侧都安装了当时最先进的速射炮。这种产自英国的口径达120毫米的速射炮，射速高达每分钟5发，是老式火炮的5倍。一念及此，满心纠结的日本联合舰队司令伊东佑亨心中豁然开朗。你北洋水师的主炮都在舰首，自然要排成横队，而我日本联合舰队的速射炮在船身的两侧，唯有排成纵队才能够在你的舰队当中穿插攻击，而且让你的舰队不能对我集中攻击。只是在当时，纵队阵型已经被认为过时，伊东佑亨放着广为推崇的新式横队阵法不用，反而回归老式纵队阵型的战法，能够得到属下们的同意吗？那么在当时，伊东佑亨为什么要采用这样一种看似过时的阵法去对付北洋水师？这种阵型和日本军舰的特点之间有何关系呢？为什么巨舰大炮谁都想要，问题是你有吗？你拿得出来吗？你养得起吗？因为我们知道日本海军联合舰队跟中国北洋舰队之间的这样一个军备竞赛，日本是在国力相对有限的情况下展开的这样一场军备竞赛，所以7300吨的定阵两舰是日本可望而不可及的。整个日本联合舰队中排水量最大的三井舰啊，岩岛、松岛、桥立，再加上基野，排水量也不过4200吨。那么在这样一个巨舰大炮可望而不可及的情况下，我又如何去确保在海战场上的克敌制胜呢？囊中羞涩，全靠舷侧，靠巨舰大炮舰首大口径的火炮，我拼不过你，那我只能另辟蹊径，我只能换个思路。而当时大家知道，除了传统的主流的横队战术，舰首重炮迎敌之外，一个新的流派，新学派正在逐渐的形成和兴起，并且已经开始体现到西方很多国家的造船工业上，那就是再次回归到舷侧的速射火炮的火力，以射速取代口径。而这一点正为囊中羞涩、可望而不可及、不能去造大舰巨炮的日本海军提供了一个翻盘的机会。我在3-4千吨的快速巡洋舰上，我在对你保持航速机动能力的优势的情况下，
大量的使用舷侧的这种150、120，口径虽然跟你比不了，但是速射的火炮形成速射的火力，机动航速上我占有绝对的优势，速射火力上我也占有绝对的优势。那么这样我就用不着跟你进行面对面的这种横对的 PK， 我的阵型就可以改为更便于发扬我舷侧火力的纵队的队形，以纵队克制对方的横队，这也是一种扬长避短。日本联合舰队多艘急急忙忙下水的新舰，几条匆匆被拉上战场的商船，谁来为他们驾船操炮？无人可用，只能滥竽充数。面对全舰队超过四分之一的二把刀新兵，除了简单易行的纵队，日本人还有其他更好的选择吗？甲午推想，敬请关注。在这间日本海军的议事厅里，当日本联合舰队司令长官伊东佑亨向在座的诸位提出自己准备以纵队的阵型去迎战北洋水师的横队雁行阵时，他的心中有些惴惴不安。毕竟这是一种已经过时的战法，以旧博新能否获胜，其实他的心里也没底。但是让他没有想到的是，当他向在场的各位提出自己的想法的时候，竟然获得了在场诸位一致的认可，这多少有些出乎他的意料。而属下们赞成的理由，除了他们觉得伊东佑亨的想法可以最大程度地发挥日本军舰船身两侧火炮的威力以外，还有一个原因让伊东佑亨也哭笑不得。现在大屏幕上出现的就是当时参战日本海军12艘军舰当中的一艘西京丸号。不过要说这西京丸号是条军舰，多少有点抬举它了。实际上它只是日本海军在战前临时征调的一艘游船。日本海军只不过在西京丸的身上加装了简单到几乎可以忽略不计的装甲，安上了炮就拉过来临时充数。就是这样的一条船，坚定了日本人必须采用纵队阵型的决心，这又是为什么？原来，在场的日本海军军官看来，日本舰队还面临着一个非常巨大的隐忧，那就是训练不足。在参战的日方主炮威力最大的3艘巡洋舰松岛、岩岛和乔利号三舰之中，乔利号是在1894年6月，也就是黄海海战前3个月才刚刚建成完工，而舰队中的另外一艘军舰秋津洲舰也比乔利号好不了多少，是在1894年2月才建成完工。特别值得一提的就是那艘西京丸号。西京丸号虽然以军舰的名义被编入日本舰队，但实际上它只是战前才被临时改装成军舰的一艘游轮，船员大部分是普通的海员而非水兵，可以说是被临时抓上战场的壮丁。据记载，开战之时，日本全军接近四分之一的官兵还都只是相当于今天预备役的兵员，匆匆应召而来参战，对军舰内部的布置操作并不熟悉。北洋水师采用的横队阵型非常注重各舰之间在航速、航向等问题上的协调，需要舰上人员有娴熟的操纵军舰的技能，这对于日本军舰上面那些匆匆应召而来的二把刀们来说，实在是有点超过了自己的能力。而相比其操控复杂的横队，纵队阵型却要简单很多。不会调整航速航向？没关系，您只需要跟着前面的船走就好。因此，以当时日舰的参战人员情况来看，除了操作简单的纵队阵型以外，日军似乎也实在没有其他更好的选择了。我们的人都是刚招来的，还不太会开军舰，就让他们一起配合好，跟着别人一起加速转弯，还跑丢了怎么办？还是纵队吧，这样大家都简单呢，我跟着前面的人就是了，你走哪儿我跟到哪儿，你往哪儿打我就往哪儿打，岂不简单？一念及此，想必伊东佑亨在下定决心以纵队迎战北洋水师的同时，也只有哭笑不得了。那么当时日本舰队从军舰到舰员面临什么样的训练状况？
这种状况和日本人最终决心采用纵队阵型又有何关系呢？日本海军联合舰队决定采用纵队的阵型迎敌，除了便于发扬它这个悬测火力的优势之外，其实还有一点潜在的考虑，那就是纵队的队形较之横队的队形是最容易保持的。我们知道在海战中，航速不同、动力不同、大小不同的各条舰要保持一字横队迎敌，对于舰长的指挥，特别是操舰，更要命的是对所有的水手水兵都是一个严峻的考验。而纵队这一切问题都不存在，因为纵队除了前面领头的旗舰之外，其他所有的军舰只要做到一条就够了，那就是跟着走。我只要跟着前面这条舰走，只要你别撞上它，保持一个适当的距离，它拐弯你拐弯，它加速你加速，它减速你减速，这个对于操舰的要求，对于驾驶的要求都是最低的。那么这一点考虑，其实新学派的这一点考虑对于日本海军联合舰队来讲也是最有吸引力的。因为大家别忘了，日本海军联合舰队发动甲午战争之前是以速成的方式完成了军备的扩张，它的很多主力舰艇跟北洋舰队相比，舰龄是出奇的短。当然舰龄出奇的短，我的军舰心在战斗力上肯定占优势，但是接舰时间短，操舰时间短，我的水手我的官兵操舰的能力跟你那就不是一个优势，而是一个劣势了。因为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在第一游击队中下水时间最晚的、服役时间最晚的邱金洲，是甲午海战爆发之前半年的时间刚刚下水服役的。半年时间能把一条舰的水兵训练到什么程度？这还不是最要命的，最要命的三井舰专门为了克制定阵两舰305毫米主炮而专门打造的松岛、岩岛、桥立，这所谓三井舰中最晚的一条桥立号，开战之前两三个月刚刚入列服役，训练程度不高，在战时要想发挥出战斗力，在战斗队形上纵队的队形的吸引力就可想而知了。所以采用纵队对于日本海军联合舰队来讲，它的意义绝不仅仅是便于发扬我舷侧的速射火力，战时能够保持住一个稳定的队形，这一点对伊东右横的吸引力丝毫不亚于前者。大量的舷侧速射炮、舰艇的高航速以及人员训练不足的现状，让日本人只能选择易于发扬火力和简单易行的纵队阵型。那么在海战中，日本人一上来打沉了超勇扬威两舰，进而打乱了整个北洋水师的预定阵型。在此我们推想，假如北洋舰队不采用雁行阵，那么海战的结果又是否会被改写呢？甲午推想，敬请关注。在日本人看来，他们的军舰火炮多在船身两侧排成一列纵队，正有利船身两侧的火炮发挥出威力。再加上自己的舰上很多舰员是刚刚征召而来的二把刀，排成纵队，他们只需要跟着前面的船走就行了，正好上手。所以日本人最终确定了决心，用看似过时但是实际上最适合他们自己的纵队队形迎战北洋水师。此时此刻，伊东右横已是长矛在手，准备用手中的长矛去刺破北洋水师的这面盾。只是从哪里下手才能刺破这面盾，刺到盾后面的那个人呢？当然最好的办法就是绕过这个盾，直插身后。你北洋水师不是船头的巨炮厉害吗？那么我就绕到你的后面打你，你的船尾没有这么大的炮，我看你该怎么办。就这样，伊东右横确定了自己的具体战术。他将参战的日舰分为两波，一波由联合舰队本队的军舰组成，在正面迎战北洋水师。此外另组成一支骑兵，以舰队中航速最快的吉野舰为首，带领其他三艘军舰组成一支游击小队，以高速冲过北洋水师阵前，迂回攻击北洋水师最薄弱的侧翼。
伊东耀亨的想法是，如果这支游击小队能插到北洋水师的后面，那么将可以与正面迎战的日军其他军舰前后呼应，对北洋水师形成前后夹击之势。接下来发生的就是我们最开始说到的那一幕。1894年9月17号中午时分，两军刚一接战，日军的吉野舰率自己的小队向北洋水师右翼迂回而来，而此时担任北洋水师雁行横阵最右侧防卫的正是超勇和杨威两舰。超勇杨威被火力远强于自己的吉野舰和他身后的三艘日本军舰击中，最终沉于海底。北洋水师精心打造的雁行横阵仅开战半小时左右就被剪去了最右侧的臂膀。日舰吉野号随即率自己身后的三艘日舰插入到北洋水师阵型后方，北洋水师瞬间阵脚大乱，首尾不能相顾。今天我们再来回看整整120年前的这场黄海大海战，再来回看海面上的滚滚的浓烟，我们再次推想，如果当时北洋水师的右翼没有一开战就被剪掉，日本军舰也许就不会插入到北洋水师的后方，那么北洋水师的军舰也许就不会阵脚大乱，陷入到首尾不能相顾的境地，也许海战的最终结果会不一样。但是这一切在我们今天看来只能是也许了，但是我们的心中仍然有疑问。我们推想，如果北洋水师没有采用横阵的雁行阵，有没有可能避免战斗中队形被穿插，从而避免腹背受敌甚至改写战斗的结局呢？如果当时北洋舰队没有采取这种横阵为基础的雁行阵，而是采取其他的，比如说双路纵队，或者说像日本海军一样采取单路的纵队来进行交战，会不会改写大东沟海战的历史？这是一个争论了120年的问题。首先我们来看双路纵队，假如是这样，恐怕一个最大的问题就出来了。前面两条舰，你前面就是敌人，你尽可以发扬你8门305毫米主炮的威力，而后边所有的舰，舰首的火炮都不能发射。这意味着整个北洋舰队一旦排成双路纵队接敌，在插入敌人战斗队形之前，只有定阵两舰能够参战，而其他的都只能跟着走，边走边看。所以在实战中排出双路纵队，这是一个根本无法理解的选择。如果排成跟日本海军一样都是单路纵队，咱们都发扬舷侧火力来接战，那又如何呢？我的舷侧火力跟日本海军比，如果排成纵队来打，我占优势吗？你别忘了，舷侧速射火炮是日本海军与北洋舰队相比压倒性优势的一个火力方面。日本整个海军联合舰队一共81门大中口径150-120毫米的速射火炮，而北洋舰队同等口径的速射火炮只有3门。排成这样一个一路纵队跟对方去拼舷侧火力，大口径的主炮我有50%不能发挥作用，而中口径的速射火炮是3比81，脑子进水了。否则怎么会排除这样一个以己之短迎敌所长的一路纵队呢？海战中，日本联合舰队倚仗着高航速，在中距离上用占有绝对优势的大量舷侧速射炮接连将4艘北洋水师的战舰击沉。后人就此评论，海战的结果其实在战前就已决出分晓，这又是为什么呢？甲午推想，敬请关注。今天我们再次回顾黄海大海战，当时的北洋水师认为自己以最适合自己，也是备受世界各国海军推崇的雁行阵来出战。但是这场大海战仅仅开战半个小时，北洋水师的右翼就被日军剪掉。日军不仅剪去北洋水师的右翼，更绕到他的身后，让北洋水师腹背受敌，首尾不能相顾。而这样的结局似乎从一开始就已经注定了。
大屏幕上被这一群日本人围拥在中间的这位，据说名叫约翰英格，他是一个英国人，但是这个英国人的身份很特殊，是日本海军的战术顾问。1887年，在甲午开战的七年之前，日本方面力邀当时身为英国海军战术专家的约翰英格前往日本，专门教授海军战术。而约翰英格教给日本人的正是如何破解当时世界各国海军最为推崇的雁行阵。原来约翰英格于1887年前往日本之时，正值海军技术领域新学派出现的时代，针对过去强调船头大炮忽视船身两侧火炮的思潮，新学派转而强调舷侧炮的回归，也就是重新重视军舰船身两侧的火力。来到日本后，约翰英格教给日本人的战术理论正是建立在这种变化之上的。约翰英格认为，相对于雁行阵一类的横阵，强调必须以船头对底，舰与舰之间必须保持相当程度的配合与协调，才能保持好阵型。纵队阵型才是对敌实施贯穿攻击的最简单阵型。因此一到日本，约翰英格就反复地向日本人说明，海战阵法不能一味地追求潮流，只有最适合自己、最能有效打击敌人的阵型才是最好的阵型。听了约翰英格的说辞，日本人心动了。就在约翰英格来到日本的同一年，日本海军于1887年成立了战斗方法取调委员会，开始调用海军军舰进行各种具有战术验证性的演习。日本海军联合舰队司令伊东佑亨甚至要求各舰的舰长啊，乘坐小艇排成一列纵列出海试演。他们在舰上用步枪代替大炮向船身两侧射击，以此来测试纵队阵型的实际战斗力。最终日本人确认约翰英格所言不虚，对于日本联合舰队而言，编队简单的纵队应该是在任何时候都必须采用的不二阵型。早在甲午开战之前，日本海军为何顶着各国海军都推崇横阵阵型的做法，反而在研究看似过时的纵队阵型呢？这背后到底体现出日本建军思想上和当时的清朝有什么样的不同？这是一个螺旋式的上升，这是一个否定之后的再否定。木质风帆战列舰时代，双方都是舷侧火炮对射，所以要保持纵列的纵队的队形来进行交战。进入蒸汽铁甲战列舰时代之后，舰首的重炮火力取代了舷侧的侧射火力，那么战斗队形也就由此前的纵队变成了横阵，这是第一次否定。当蒸汽铁甲战列舰时代由于火炮的发展又进入第二次火力的跃升，那就是速射火炮开始取代舰首的大口径慢射速的火炮的时候，队形也由便于发扬舰首火力的横队再次变为便于发扬侧射火力的纵队，这就是第二次否定。而这就是日本海军采用这种队形的第一个最值得我们关注的亮点，那就是随时在跟踪世界海军技术，包括技术决定战术之后战术队形的最新变化。它不是在复古，而是在跟踪最新的潮流。除了跟踪最新潮流之外，日本海军采用这种纵队的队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考虑，那就是理论要联系实际。我的实际是什么？我跟你拼那种大炮巨舰舰首主炮的横队，我没这个资格。我作为后来者，我只能去拼舰队的航速，只能去拼舷侧的火力。理论跟我的实际相结合，结合之后的结果就是扬长避短，就是克敌制胜。回顾120年前甲午海战之前，日本海军所采取这种战术技术上的变化，我们不得不看到这样一个事实，那就是在海战场上，不论是过去的海战场上，还是120年之后未来的海战场上，从来都是先知先觉者打后知后觉者，正应了那样一句经典的名言：
上一场战争成功的经验通常都会成为下一场战争失败的教训，战斗队形同样如此。在阵型的选择上，两国海军表现迥异，一个固步自封，一个革故鼎新，而这种差距是否在战前就已经决定了海战的最终胜负？甲午推想，敬请关注。今天我们在回顾整整120年前的这场甲午战争，不难发现，北洋水师最终选择的迎敌的雁行横阵，当时呢是世界各国海军倍加推崇的战法。尚处在封建社会中的清廷北洋水师能选择这一符合世界潮流的阵法，已属不易。但是回过头，我们也发现，日本人在当时寻求的并不仅仅是什么阵法，而是从一开始就寻找破解北洋水师的方法。让我们再回到最初的那一幕，在刘公岛上北洋水师的议事厅内，提督丁汝昌和他的手下们正苦苦地思索破敌的阵法。当时他们的眼中出现的是世界海军最强的阵法雁行横阵。只可惜啊，他们忘记了有矛就有盾，他们没想到正当沉浸在自己的铁甲舰队可以适用于世界最强阵法的同时，日本人却在思考如何战胜这种世界最强。当你认为自己已经很强的时候，你就已经种下了失败的种子。兵无常势，水无常形，这个当时北洋水师呢采取单行雁尾阵呢也并不为过，但是在接敌过程中呢，他有几艘舰临阵脱逃，不仅打乱了阵型，而且扰乱了军心，这是他战术失败的一个重要原因。黄海海战中，中日两支交战的舰队排列了各自不同的阵法，说明了两支舰队在追踪世界海军装备发展潮流的面前有高下之分。海军作战的舰队的阵型体现了一种作战思想，日军采取的纵队是让侧面的火炮和前炮后炮同时发挥，因此在火力和风险之间，日军选择了火力，取得了比较好的效果。如果当时不采取雁行阵的话，可能输得会更惨，有更多的舰艇会被击沉。当时定远阵远所有的武器装备，那么都是舰首炮为主，舷侧炮少，所以说这样的一种阵型是适合武器装备的。雁行阵法强调它的集中，而战术的灵活性不够。那日军在作战当中的灵活性比我们强，这也是北洋水师甲午海战失败的一个重要原因。回首120年前的甲午战争，有一个人是绕不过去的，他就是李鸿章。李鸿章在这场战争中到底扮演了怎样的角色？丰岛海战前夕，一封丁汝昌发来的电报为何会令李鸿章勃然大怒？如果李鸿章不是从一开始就连连犯错，甲午战争的走向又是否会有所不同？甲午推想，敬请关注。